盖着网布的建筑物外墙，一整片鹰架往外翻，摇摇欲坠，随着强风晃动，景象触目惊心。民众不仅担心爱车受损，更担心危害人身安全。周五早上6点多，基隆中山区一处建案因风势强劲，造成大片鹰架掉落，前方空地，所幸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警方获报到场，赶紧封闭一线车道，通知厂商进行加固作业。而强风造成的灾情，在基隆还不止这一桩。位于三角窗店家的蓝色招牌，一边掉落地上，钢材铁皮外露，被砸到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凌晨5点多，民众目击仁武路上一块招牌被强风掀起，吓了好大一跳。当初的表姐也大声，担心台风来，昨天就先把它围起来，就把那个电灯直接剪下来。据了解，由于蓝色招牌老旧出现锈蚀，店家在前一天就提前断电，幸好没有波及路过人车。警方也紧急封闭慢车道，排除事故。基隆昨夜开始吹起8级阵风，雨势也逐渐增强。气象局在上午发布大雨特报，凌晨起截至10点，累积雨量已经达到31毫米。不过各区目前都没有传出积水灾情。每日新闻陈崇汉基隆报道。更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。